感觉武汉的夏天终于要过去了，但是武汉的秋天其实非常的短，然后觉得好久没有跟大家见面了，今天还是带大家来看看我的小花园。上一期的小花园里面我有讲到我的枫树叶子好像也没有被夏天灼伤，所以我就没有把叶子扒掉，但是我后来发现它下面的部分还是有点不好，所以我就把叶子都剪掉了。其实当时我是只是剪掉留了一部分的叶子梗在这个地方，但是后面你看它们都自己的脱落了，然后露出了这种芽点，红红的。这个枫树的品种叫赤压丽泽，它本身就是夏天的时候这个叶子吧它就会是深绿色的，然后呢它会呈现这种脉络，看到没有，这种纹路，然后到了秋冬的时候它就会慢慢的变红。我还是给大家演示一下，我发现这一片的叶子挺老的，我就把它们剪一下啊，就是大家可以看到就只用剪到这个地方就可以了，其实剪成这样你就可以不用管它了，然后这一节它会自己慢慢的干枯掉落，然后里面的芽会顶出来，我就还是掰一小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就是你可以掰掉它的，这儿你看这个芽就是绿色的，这个绿色的芽就会变得这个红颜色，然后由这个红色慢慢的就会长出这种嫩叶，毛茸茸的，非常可爱。这棵莲香真的是被武汉的夏日灼伤得很厉害，你看都脆了，但是你们可以看到这个芽点还是很健康的，可能之后它会慢慢的都枯落掉。这个是莲香新长出来的叶子，这棵是红树莓，就之前我用自己堆肥的肥料浇的，然后啊有一些我都忘记吃了，好像都变干了，摘一颗尝一下啊。挺甜的，吃树莓的话不要着急哦，你看这个颜色就是明显还没有完全成熟，要成这种暗红色，而且你还可以看它这个地头这个地方啊有点开始变黄变干了，这个时候就证明它已经完全成熟了。刚才那颗红树莓它的主干上面长了两根超长的分枝，然后你看也都开了花，之后也会结果子的。这个分枝的顶端有一团很大的花絮，但是你看它下面的叶子这里也在抽花絮，这个地方也有，所以就是相当于下面的感觉也会抽出来的，所以感觉它的产量会很丰富。吃完了树莓我们就来补充一下营养吧，给它看看我的堆肥，倒点叶肥出来给它们补充一下。这个我应该是放了蟹壳的，挺臭的。这个是上一次视频堆的那一桶肥，我已经倒过有两次了，看看今天还能不能倒一点出来啊。那天视频里面的堆肥我记得我没有放脂肪含量很高的肉类的东西，除了放虾，所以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堆肥的颜色就非常的清澈，气味的话算是正常吧。预计的话还是要及时的修理残花，这棵朱丽叶被切叶风残害的还挺厉害的，大家看到这个花苞上的褐色没有，其实这是虫害，秋天的时候虫害其实还是挺严重的，像蓟麻呀就特别容易发生。这个花苞你可以留下来，因为它只是有一点伤害，就是它开了之后吧，你看就感觉叶片上就是像被啃了一样，有点黑黑的。这盆詹尼斯除了有一些叶片上面有一些切叶风的痕迹，花苞非常的好，然后叶片也非常的健康。这个是之前我发过微博的射干的种子，我们剪一个下来打开看看吧。我感觉它特别像那个豌豆，你看一挤就开了。我每次发种子的图片就有人问能不能吃，还是希望大家不要乱吃这些种子啊。它每个种荚里面的种子数量还不一样，
我觉得这个种荚成熟应该就是会慢慢的变干，然后这个侧边就会炸开，然后种子可能就掉落到了土地里面，就长出新的了。我每次看到石蒜，我就觉得哇，这睫毛可真长呀。这盆石蒜我真的没怎么管它，你看这盆都是破的，它每一次都是自己悄悄的就哎，你一转头就看见它竟然抽了花剑，就是这样。我记得我当初有买过黄色的忽地笑，但是好像那一盆就消失掉了，只有这盆红色的还在一直开。这颗非洲落日真的太喜欢了，这个颜色超级美，特别是在阳光下面就是闪闪发光，太美了，而且花是橙色的，也非常好看。大自然赐予它这种脉络、纹路还有渐变的颜色，真的很让人惊艳，太漂亮了。这盆孔雀木一直是室内植物，我之前一直放在室内，但是我有一天就发现它底下的叶片上摸起来就是那种黏黏的，然后还发现了这种像介壳虫扒在上面的这种虫卵。当时我发现之后，我不想打药，我就把它搬到了室外，然后用很软的牙刷把它们一片一片上面这种东西给刷干净了，然后一直放在室外。但是我发现它这一片好像又长出来了，我打算一会儿拿牙刷再刷一下。这个是相对正常一点的叶子，这个是上面长了类似于像虫卵一样的叶子。这颗落石藤我之前已经修理过了，因为经过一个夏天长得太疯狂了，但我发现它们又开始了，所以我打算要剪一下它们。之前粉丝问我说落石藤有毒，能不能种在家里？其实它这种枝叶确实可能会有一点毒性，但是你不会无缘无故去舔它吧，对不对？然后它可能会弄到你的皮肤上，我个人是没有任何的灼伤的感觉的，把它洗掉就好了，有点黏黏的，但是我觉得它肯定是不能弄到眼睛里的，小朋友们还是要注意一下。就修理成这样，因为太高的地方我够不着了，之后长长了的话再慢慢的修理。秋季的小花园慢慢的恢复了生机，有果子有鲜花，大家一定要勤快的照顾它们。我要去浇水了。今天很幸运，就是拍小半花园的时候昙花开了，大家看漂亮吗？其实现在还不是它完全开放的样子，它这个地方可以张得再大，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旁边已经都扎开了，然后花瓣它也会张开，花瓣超柔软，就像羽毛一样。明天又可以吃糖花了，好开心。其实大家可以看到它叶子长得其实挺丑的，这就是三根枝条别人送给我，然后我就把它插活了，真的很容易养。这有一个新的小糖花，我发现那边也还有一个，没有想到它已经开了第二波，还可以开第三波吗？其实昙花的种植真的非常简单，在武汉这么冷的环境下，只要你冬天把它搬进室内，春天把它拿出去，然后放在半阴的环境下就 OK 了，保持土壤湿润，它自然就会开花啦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啦，如果你喜欢，别忘了关注、点赞和分享给你的朋友哦。如果你有任何关于园艺的小问题，欢迎在评论区你和我讨论，我会尽可能的回复的。下期节目再见啦，拜拜。